小草，奶奶叫你听见了吗？奶奶叫你吃饭了，你听见了吗？奶奶叫你吃饭，你听见了没有？不吃饭睡觉去。你干什么呢？你干什么呢？你抽的，你抽的发什么火啊你？你有什么资格抽那发火？一年多了，你上哪儿去了？草不补啊！不补不补不补。奶奶知道想妈了，是吧？妈妈要回来了啊！这一年多了，孩子什么好吃好玩的都没买过，从来没哭过。你还不如他呢，他还知道心疼人呢。不补啊！奶奶不好吃饭。哎，来，进来。哎，一鸣，哎，伯父母母，舒心啊，舒心，哎，你来干什么来了？高一飞，来，舒心坐。哎，舒心，来，坐吧啊。伯母，我不坐了，我来啊，就是告诉你们一声，寒山呢，我找着了，你们放心。在哪儿呢？你把寒山藏哪儿了？寒山在哪儿呢？高一飞，哥，你等舒心把话说完啊。舒心，寒山在哪儿啊？他现在啊，在山里边，跟一个老婆婆住在一块儿。他什么时候能回来？这个不太好说。我看他呢，在那儿还挺好的，我也没打扰他。舒心啊，都怪我，怪我呀！我难为了寒山，我难为了他，他才躲出去的，怪我。您别难过。您千万别难过，您这一难过，大家心里面都不好受了。公，您听我说啊，寒山啊，在那边啊还可以，我就没去打扰他。您放心吧，咱们呢让他在那边好好住几天，等他这心情啊稍微平复一点，他一定会回家的。您放心吧。好。那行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。舒心，你能把电话给我们留下吗？伯母。这段时间寒山压力挺大的，咱们就让他在那儿啊，安安静静待几天，成吗？嗯，行。谢谢。那我走了。好。哎，那个立明，赶紧送送啊，送送。好。谢谢你啊，舒心。寒山呢？只想一个人清静啊！你们啊，谁也不要去打扰他。高一飞，你听见了吗？爸，那就是舒心弄的一个圈套，你也信？我信，我信天下所有的人，我就不信你。你不要再去找寒山啊！你给我记住了，你也记住了。他和一个老太太住荒山野岭里，你就这么放心啊？我现在不放心的是你们。妈妈了，妈妈明天就回来了。哦，姑姑，妈妈过两天就回来，不哭不哭，草不哭啊！妈妈过几天就回来了，草。草不哭啊，姑姑，哎，走，奶奶带你找妈妈去，走。老大，过来弄孩子。奶奶穿上啊！这干什么呀？这是，站住！你这干什么去啊？这个家总得过下去吧？小草不能没妈呀！我去给寒山跪下。老大，你过来抱孩子。寒山有个三长两短的，我告诉你，你再死一次我都不原谅你。
您好，这里车开不上去了，您只能自己走上去了。是吧？我不去了。妈，你没事吧？要去你去吧，我不去了，我不去了，我没脸见寒山。你说我见他，我说什么？我说让他回家，这个家都快把他给累死了，我说不出口。我不去了。让寒山，让寒山躲这儿呢，人家就是不想见你，人家不想回这个家，你说我还怎么叫人回？我不去了，我不去了。妈，来呢，宝贝，想不想妈妈？妈妈也想你哦。哎呦，没出息啊，还哭鼻子。寒山，寒山。看你来了，妈不放心呐、啊。妈不是来逼你回家的啊，你愿意待多长时间就待多长时间，妈不逼你回家啊。我就是不放心，我不放心你啊，妈不放心呐、啊。放心吧。让您担心了。寒山，我早就说了，你就是我闺女。一菲回来了，你也是我们高家的闺女。我也知道你心里不痛快啊，你想在这儿住多长时间呢、啊？你就住多长时间，你想怎么着都行，妈都同意。嗯，你要想小草了，你就给家打个电话，妈把小草带过来让你看一看。你要是想家了，你也给家打个电话，妈过来接你回家。啊，怎么都行，只要你高兴啊。走，咱们回家，快回去吧，草。嗯，走，回去，下回想妈妈，奶奶再带你来。快走，走，快点。这孩子，哎，小草，回家。小草。哎呀，这孩子！小草，走，咱们回去，咱们回去。小草，跟爸爸回去。走，走吧，走。不听话！你打他个，你打他个，你打孩子！
小草，爸爸抱。草，妈妈累了，让爸爸抱着吧。前面左转，寒山错了吧？左转。妈，你们稍等我一下。你干什么去啊？您稍等一会儿。这次回来就不许走。其实走不走都是一样的，只是躯壳而已。你记住，不管怎样，我的心留在这儿。这个家装不下你的过去吗？以后不回来了。这个世界上要是只有我们两个人就好了。这个是我婆婆送给我的，本来打算在我出嫁的时候给我做陪嫁的。我现在每天都把他带在身上，让他离得我很近。你留下吧，你留下，只要你每天都可以感受到我。啊，感觉到我的存在。有一句话我一直没对你讲过，我现在想告诉你。
车吧。舒心，原野看你来了。你现在知道难受了。你好受的时候，汉山苦得想死都没有路。一个女人家，丈夫突然死。老的老，小的小，还背了上百万的债。他为了还债，把房子都卖了，一家老小连个住的地方都没有。一年四季，捡人菜市场扔掉的烂叶子吃。你知道他们过的是什么日子吗？你想过没有？你在海南装死的时候。债主们刁难寒山，寒山过的又是什么日子？一年的时间不长啊，可寒山这一辈子都不会忘记这一年。你们不该去找寒山，你们到现在了，又难为寒山一次。寒山回家不是为了你，他是为了孩子，为了两个老人。你哭什么呀？你想得到的东西太多了，我劝你还是放手吧，否则你到现在还在刁难寒山。以为我在海南享福，我想尽一办法，我想尽一切办法挣钱，我们就是为了这个家，为了寒山。你是为了你自己，你不敢回北京。你们也早点睡啊。哎
杜鹃，多长时间没来例假了？一个多月吧。哦，以前有过这种情况吗？没有。哦。孙医生，啊，好了，没什么事儿，啊，我就走了，你好好休息啊，再见。没事，学长，好啊，没事，再见啊。哎，孙医生，哎，孙医生，你怎么向娟子问那种问题啊？杜鹃怀孕了，她所有的不适都是怀孕的反应。我可不敢保证今后不会出现什么大的问题。我是千叮咛万嘱咐，怎么会出现这种问题？孙医生呢？他不会有什么事吧？啊，他会不会出事？你得向我保证，他不会有事啊！孙医生，娟子的命可比我的命重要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慢慢观察吧。啊，现在已经这样了啊，你呀，让他多吃一点，多喝一点。增加身体的抵抗力啊！好，我听你的。逸飞，我有我们的孩子了。这个小家伙呀，跟你一样，折磨得我要死要活的。以后。就有好多好多情人了，不要你，有我爸，还有我们的儿子。你说他是儿子还是女儿呢？小家伙太折磨人了，不过为了你，我一定会挺住的。想着去存上吧，那个凑够10000的时候，把石康家那10000就可以还上了。给一飞，一飞回来给他，啊，让他存上。一飞，把这钱拿上存好了。自己欠的债自己还，听见没有？老头子，嗯，你说我还能活到小草上学吗？真是，又是胡思乱想啊！这人呐，该死的时候活不了，不该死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你就是想死，他也死不了。你还是好好想想，咱明儿菜怎么卖吧。海山啊，哎，你给我听好了啊！我死了以后啊，不要给我买墓地，啊！现在死人住的地儿比活人还贵，咱不花那冤枉钱，你就把我撒了，把我那骨灰撒在离老房子近点的地方，我天天都能看见老房子。哎，说不定小草将来长大了、出息了、挣了大钱，还能把房子买回来呢，那我就能天天看见你了。妈，您怎么总说这种话呀？我不是怕我哪天真的是，我真的死了，我不来不及给你们交代吗？喂，喂，
谁打来电话？不知道。会不会是舒心啊？好像是海南的区号。喂。喂。以后别这么往家里打电话。你怎么这么跟人说话呢？我怕把小草吵醒了。谁打的电话？是杜鹃吧？不是，另外一朋友。我看了，也就杜鹃是个真朋友。家里出这么大的事儿，人家大老远跑来看我们，不容易啊。说了，这么晚了，咱们不能给他们打电话，这样不好。你不是去菜市场了吗？我让你爸把菜拉过去了，我这不放心，我说我来看看。那我送你去吧。妈知道你心里难受，可是寒山不理你，那不赖寒山啊，是咱自己没做出样来，不是？寒山能回家呀，那就是给你面子，那给你台阶了。你是不是也得给人家时间呢？你得让人家重新认识你，对不对？咱退一步讲啊，就是寒山这心回不来了，你不是还有小草吗？儿子，你放心，不管到啥时候啊，不管怎么着，你爸、你妈还有小草都不会丢下你的。你放心，你不会孤单的，儿子啊。妈呀，争取多活几年，妈活一天呢，就能陪你一天。你想想，是不是这个理儿啊？你放心，孩子啊。陪陪你。行了，哎，行了，就到这儿吧，到这儿吧，你赶快走吧，啊，没事儿，你赶快回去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哎。来个辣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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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去帮你。韩山，帮你。没事，我自己来吧。老大，给我。哎，那边。哎，咱俩一起。哎呀，还行。行了行了，谢谢谢谢，你赶紧忙你的吧。纱用完了，你也没有时间去买，我就给你买了一些。还有事儿吗？那我先走了。你往哪儿拿？自己需要棉线自己买，用不着别人送。你站住！把它放下。你把它给我捡起来，把它捡起来。张哥，麻烦你把这个人请出去。韩山，有话好好说。生意自己买棉线，他算干什么吃的呀？用得着他一趟趟我这儿送棉线？你给他买去，你给韩山把棉线买回来。你当然会买的，你还应该感谢人家。舒心对韩山对高家那是有恩的人，你应该磕头感谢人家。你还给他磕头，我把他头给他揪下来，用得着他对韩山这么好吗？我知道你不好受，不好受你得忍着。你现在啊，是要和韩山弥补感情，不是往韩山那伤口上撒盐，你知道吗？行，走吧。韩山不想看你在这儿了。哎，走吧，走，走吧，快走。走啊！一鸣。哎。你哥到现在没回来，他没给你打电话说他去哪儿了。没有。哎，你哥也没跟你唠唠说他有什么打算。也没有。哎妈，我哥那户口怎么办？你说都销户了，他人又回来了。那还用说呀？哪天你陪他上街道办事处去开个证明，把户口再给上上呗。陈山。韩山，我回来了。韩山，我回来了。韩山，听着动静，又喝多了。别瞎掺和了啊！睡觉，睡觉，睡觉。我回来了。韩山。我都看见你了，你躲在里面干什么呢？韩山，
你快出来呀、啊！你老公回来了，你快出来接我呀！寒山，看，我给你买什么了？你快出来看看呀、啊！寒山，啊，寒山，看我给你买什么了？好看吗？小草，看爸爸给妈妈买的好看吗？你别弄孩子！小草，你别走啊！看好看吗？寒山，我天天都想着你跟小草，那还拿我天天我都想，我想着心疼。就因为我想着你跟小草，我才活下来。你为什么不理我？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不理我，寒山？你为什么不理我？来，我给你戴上。你放开！你别不理我，寒山。山，放开！寒山，放开！你别不理我。你放开！寒山，放开！你寒山。你干嘛不带啊？我特意给你买的，你不喜欢，我回头再去买。寒山，你别不理我好吗？我在海南，我给别人洗车。晚上我就睡在洗车棚里，我想你跟小草，我睡不着，我就数星星，一颗星星，两颗，三颗，数着数着我就睡着。我真的想你跟小草，我天天都想。草，快，该走了。妈，你走了啊！走，哎，把水给他带上，来，把水带上，行，让他多喝点啊。你是跟我说话？你别再喝酒了，该找个工作了。啊，知道了。妈妈跟爸爸说话，你听见了吗？妈妈跟爸爸说话。一飞，早点回来啊！哎，跟奶奶再见。哎，再见。